甲流爆发期咳嗽反复不见好，这2招啊，应急止咳方法一定要学会。特别是现在在甲流各种病毒盛行，咳得越凶越要认真听完。很多人啊阳过或者是甲流好了后，咳嗽却一直好不了，早上咳，晚上也咳，睡眠的时候也有阵咳，还一咳呢就喘，咳痰呢不止，咳痰呢呈白色泡沫样或者是浆液样。这个时候啊一定要重视起来，这很可能是支气管炎引起的。放任不管呢，可能会发展成老慢支或者是慢阻肺。今天教你2招，能省下很多麻烦事儿。第一个呢就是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，它里面的菠萝蛋白酶啊是从菠萝中提取的天然消炎药，还有啊出自张仲景的《伤寒杂病论》的猪胆粉，能够消炎止咳平喘，成分特别简单，中西结合的搭配，可以有效的抗炎镇咳和祛痰，用于慢性支气管炎、喉炎、哮喘以及呼吸系统的修复等等。第二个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还可以和抗病毒药联用，比如和奥司他韦、马巴洛沙韦片搭配。这个黄金搭配可以降低呼吸道炎症发生，缩短刀片嗓、咳嗽、发烧等初期的感染症程，减少抗病毒药物用量。而且复方菠萝蛋白酶肠溶片全家老小都能用，家里最好常备上点，以备不时之需。大家赶快记下来吧。